Hi, my name is Kai. 我们今天要来跟你分享一下摄影日常的部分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来拍摄一个网拍产品，反正就是你想要二手拍卖啊，或者是你想要在网络上贩售任何东西，不管是你的商品啊，或者是什么东西，反正我们今天就要来拍摄一个商品，然后在网络上拍卖。这个就是。Hi, my name is Kai. 我们今天要来跟你分享一下摄影日常的部分。Hi, my name is Kai. 我们今天要来跟你分享一下摄影日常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Hi, my name is Kai Yuan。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摄影日常。那我们今天要来拍摄一个网拍的产品，就是我们如果想要在网络上二手啊，或者是贩卖一些产品，虾皮啊，什么各种网站，你想要贩售的东西，你要在贩售的时候，你要放一张照片嘛。那我们今天就要来拍摄那张照片的部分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来拍摄的是这个显卡的部分。那我们今天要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。那今天我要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。那今天呢，我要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，因为我想说，我们再不把它卖掉，那应该它就没有价值了。所以我们就来，今天我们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，因为我想说，如果我在，今天我们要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，因为。今天我们要再拍摄，今天我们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，因为我想说，如果我不在，今天我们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，因为如果我不把它拍卖掉，今天我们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，因为我想说，如果我不再不拍卖掉，再不拍卖掉，今天我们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，因为我想说，我再不拍卖掉，那应该它就没有价值了，所以我就赶快来。拍摄，而且它的外观看起来蛮 OK 的，所以反正就想办法拍摄，二手把它卖掉。那今天我们来拍摄这个，就那今天我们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，因为我想说，如果我不，今天我们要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，因为我想说，我再不把它拍卖掉，应该它就没有价值了，所以我就今天来拍摄这个显卡的部分。